食在四川，味在自贡。大家好，我是王斌儿。就是那道青椒排骨，撑起了一家自贡20年的宵夜店。今天就给大家还原：起锅烧水，冷水下入宰好的排骨，白酒去腥，小火透出血水，舀出血水，再换清水，重复这个步骤3次，差不多了。把水烧开，捞出排骨备用，再起锅烧水。冷水下排骨、大葱、生姜，水开后小火煮10分钟，10分钟差不多趴了，捻去料渣。喜欢喝汤的朋友可以把汤留起，捞出排骨备用。起锅烧菜籽油、麻果大料、青红花椒、蒜末、姜末、小米辣碎、孜酱丝，下入排骨炒香，加一勺啤酒，一勺煮排骨的原汤，加盐烧2分钟，再下入一半2粗的青椒婆婆，一起烧2分钟，调味加味精、鸡精、白糖，再下入剩余的青椒、孜酱丝、藤椒油，翻炒入味，再淋入锅边醋，出锅装盘。这道软嫩入味的青椒排骨就给大家做好了，清香鲜辣，非常好吃。喜欢吃排骨的朋友一定要告一下，文中有小叉子记得告诉我，我来给你做。